一个人无聊的走在街上的时候，如果来点音乐应该是不错的哦。我们可是正宗的西索米乐团，平常都是吹给死人听的，今天第一次有机会帮活人吹，怎么样，点首歌吗？喂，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太吵了，哎哎，听不清楚了，算算算。嘿嘿，还不错听嘛。哎呦，你来真好。哎呦，真是受不了嘞。好吧，我不走了，干脆就让你们吹个够吧。我怕哭，我再怕哭，你们来跟吧，我要前进了哦。好笑呢，爸爸。哎呦，这么多只喇叭了，生平第一次看到这么多只喇叭在我面前晃来晃去的。